2021绯色发廊甄选大会大会开始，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大家长邓太华邓先生入场。大家好，我是邓太华，非常开心大家能够参与这场盛会。这场盛会主要的目的是要甄选我们扩大经营分店的店长，所以接下来就会有几位了不起的候选人，让我们来期待他们精彩的表现。所以废话就不啰嗦了，让我们掌声欢迎第一位参选人 Tony， Tony 老师入场。你说变就变，说再见，不留时间让我准备。你说变就变，莫非是考验？这种游戏我还没有学会。大家好，我是 Tony 老师，在这次的甄选当然少不了我这个技术高超的老师啦。那么这次呢，我就先展现一下我高超的技术。首先呢，今天要教大家吹风的技术，吹风如何创造出蓬松又自然的弯度。排骨酥 It's Britney bitch。 排骨酥不是吃的排骨酥，是排骨酥，有没有搞错啊？好啦好啦，你们这个排骨酥就拿去旁边吃啦。那紧接着下一位参选人，健身中医的医师，我们欢迎他。大家好，我是健身中医的中医师曾健身。我希望讲吼，迄个邓老板啊，一定爱选我做店长，因为呢，阮健身中医是足关心人家的健康啦。健身中医关心恁的头部健康，头部健康就是头壳敏感、头部出油、头壳敏感会引起秃头、头西疮、头壳痒、染发、胯下麻痒哦。若有这款情形，请卡0800。Visavi 空白空空 Visavi 谢谢啊。好，这个曾医师的这个话我有听进去了。好，那我们就紧接下一位参赛者啊， 2PM， 我们欢迎他。台湾这个甄选的绯色店长哟，希望邓老板一定要选我们哟，因为我们 2PM 的人
非常忠心，不会跑的哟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过来过来过来，来，你们啊要选什么店长啊？刚刚交代你们的事情，你们有没有确认啊？打扫工作有没有确实啊？交代你们东西都没有做好嘛？你们要选什么店长？年轻人啊，出来打扫，上面都是灰尘，你这样子要怎么样？跟人家参选什么啊？不要不要走人家手哟，手会断掉的哟。好啦好啦，不要使用暴力啦。那我看你们大家都这么积极的表现，那么干脆今年的20间分店的店长啊，大家通通都有份好不好？耶、yeah! 啊，希望我们这个翡翠业绩啊能够受到上天的保庇。那我们就一起来跳这首风雨、yeah!